早上的大森林，因为昨天的下雨，所以也让之前很多没有化的雪也化开了，所以在山上有很多水流下来了。在我们楼梯的下面还有没化的雪。车库门前的地上还是有一些没有化的冰。车库门对面的森林有一些小动物，还有一些水。现在正在流的这些水，在我来的时候好像一直都停在有在流淌。那个是一个很小的小溪。现在踩到的是一些没有化的雪，非常硬，它们已经变成半雪半冰的状态。现在外面的温度是36°C。现在是早上7点整。这面的雪看起来好像很硬，但事实上只是外壳比较硬一些，里面的芯儿还是软的，因为外面被雨水冲刷过，被风刮过之后，它还留下来的没有完全化的雪，又重新再冻上之后，就形成了一个壳。
美东时间2021年2月28号早上7点01。还记得上一次闻到空气中这种味道，去感受这种大自然的感觉的时候，是在2018年。那时候第一次早上，在我们住的墨尔本的 house 的门前，然后上面有很多鸟，周围也有不少的这种小动物啊，感觉生活的一切都是那么惬意，那么安宁。如果一切都真的是这么安宁，那真的就该多好呀！我没有穿外套出来，还是有点过于的凉爽。回去吧，出来透一透气就可以了。楼梯和栏杆，还有昨天下过雨、淋过之后比较湿的感觉，还没有完全晾干。